接下来来关注社会焦点，大年初一的凌晨呢，台东的关山就传出了憾事。在这个除夕跨年十二点整的时候呢，台东一名男子在家里拜拜，接着要燃放烟火，不料这个男子燃放的是一种高空烟火，名叫做菊仙银，而点燃烟火的时候发生爆炸，男子头部严重炸伤，送医后抢救两个多小时，最后仍然宣告不治。大大的火药包跟黑色的发射管，这就是高空烟火菊仙银，经常出现在各种庆典释放烟火的项目中。台东关山分局年初一凌晨获报，辖区内有名31岁的李姓男子，在家释放菊仙银的时候，不小心把自己的头部炸成重伤。本分局辖内于本日清晨0时10分发生一起引燃爆竹突然爆裂，导致80年次民众伤重送医不治死亡的意外事故，家属于同日上午至派出所报案。警方表示，死者李姓男子除夕夜在家拜拜，凌晨0点准备释放高空烟火菊仙银，不料在点燃引信的时候突然爆炸，李姓男子闪避不及，头部被烟火炸成重伤，送医抢救两个多小时，最后依然回天乏术。新春期间，不少民众会燃放炮竹烟火。台东县消防局统计，从除夕凌晨到初一早上8点钟，发生6起火灾案件，疑似燃放鞭炮不慎引起火灾就有2件。这回燃放菊仙银，民众丧命，这批烟火是否合法？警方后续也将追究爆竹业者的刑事责任。记者李明德，台东报道。